太大了。乌云来了，好大一片哦，要下雨了。速度加快一点啊，不然起风了啊！那风真的不是开玩笑的大。堂姐大概要再多久？好了就上，怕下雨。进来，这是错嘞。这是树。抹布怎么又不见了？啊！不要下雨，不要下雨，不要下雨，不要下雨。